骗子的，你就取消关注就 OK 了。然后还可以去各大网站、各大平台上面宣传，哎，辣条哥是个垃圾，辣条哥是个骗子，怎么怎么都可以啊，无所谓啊，知道吧？有很多又有人要说辣条哥，你现在抽的这个号啊，肯定是你的小号，我有100个小号是吗？辣条哥，你这号是不是小号？你这是买的号啊？你先自己买个号，然后你给他号上面充啊，弄完之后呢，你要把这个号卖掉。你要这个说什么都有，我只能说你这是个奇葩，你什么都能被你想到，你简直就是个天才。你简直就是个天才。好了，升级到了贵族啊，首先呢可以领取一个这个赵云皮肤，然后看看荣耀战令有没有进阶，荣耀战令已经进阶了，就不管荣耀战令了，我们就直接抽奖了，好吧？直接来这个抽5000吧，好吧，兄弟，好吧，还是那句话，免费抽奖，我不收你一分钱。哟，这么快就出来的死神来了，我的妈呀，这家伙也太快了吧，兄弟们，上来就抽中死神来了，我的妈呀！我没有收你一分钱，我是免费抽奖，所以说我不接受啊、那些什么道德绑架，哎，辣条哥怎么怎么了？那你就得帮我抽什么的？我是免费抽奖，你运气好，哎，又出来个制霸 MVP 回声特效，我的妈呀！你运气好你就中奖，你运气不好那跟我没有半毛钱关系，哥们儿，我天天在花钱送，还在这里这个那个这个那个，你说实话，哥们儿，你是这里那个思想有问题，知道吗？你思想有问题，你这个看不得别人中奖，你只允许自己中奖，你不允许别人中奖。你这个东西我控制不了的，抽奖就是随机，你感觉是骗子，对不对？你何必在一个骗子的直播间里，对吧？影响自己的心情呢？你可以取消关注啊，你可以举报啊，你可以上各大平台上面去喷呐、说辣条哥是个垃圾，对不对？辣条哥是个骗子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可以去啊，对吧？我没有拦着过你，我经常都说，我说你们感觉是骗子，你们就举报啊，对不对？你当超管来，超管会允许平台上面产生骗子吗？对不对？多简单的事情，还在那里，没点意思，真的，真的很无聊的，真的。来，我们继续帮他抽啊，卡到39次了，继续来帮他抽这个号。还不好说，现在出好做不好做就随便抽吧。我现在这个感情就粘不上来了，兄弟们。啊，冰块公主，这一会儿死神来了，制霸 MVP 回声特效，冰块公主都出来了。我的妈呀，我这次受不了了啊！最后一发，兄弟们啊，就差最后一发，现在已经卡到了49次单抽。天美，我希望你给我一点面子。那希望你立刻马上的赶紧给我把5000抽出来，出没有出来，没有出来无所谓啊，对不对？没有出来不要慌啊，出来这么多东西了，这还慌什么？对不对？这有什么好慌的？超级英雄密宝，超级英雄密宝就不要了，我们来帮他这个新品夺宝吧，好吧？新品夺宝这个几率大，大家知道吧？新品夺宝的话几率大，出几个皮肤应该是很轻松的，还有600点券，肯定可以出上个2-3个的皮肤，大家很简单。直接干就 OK， 这个猪八戒是肯定要出来的，这个猪八戒直接干。我去，什么鬼？天美这次竟然这么坑，我的妈呀！你的妈呀！我去，600积分连个猪八戒都不出，真坑天美，天美真坑，兄弟们。他的号上现在有151个英雄碎片，279个皮肤碎片，估计皮肤碎片有100多个是我们抽的，英雄碎片的话应该就是100个，他号上肯定原来有库存。然后刚刚看一下战队，看一下战队信息。他刚刚抽到了这个，哦对，还有一个皮肤没有领了，贵族皮肤，贵族皮肤应该是一个，哎，在哪呢？贵族，对，是一个赵云的皇家上将皮肤啊。这下子这个粉丝真的是赚大了。再看他今天晚上获得几个东西啊？皇家上将、冰关公主、死神来了，还有这个什么东西？一个制霸 MVP 回声特效。这下子天美又亏了。好了。这个号筒改密码去吧，号筒，恭喜恭喜啊，获得了这么多好东西，3个皮肤，好了，赶紧改密码去吧。